我是能璇。大家都知道睡眠呼吸中止症吗？就是睡觉的时候可能会因为呼吸道塌陷啊等等的呼吸困难，或者甚至是呼吸完全停止的症状哦。所以我今天就要来体验一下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时候是什么感觉呢？我现在就来憋气30秒挑战一下。我的天哪，也太辛苦了吧！30秒不呼吸，好喘，而且刚才已经闷到一个极限，感觉肺都要炸掉了。天哪，如果每天睡觉都这样，感觉会睡得很差哎。打鼾、肥胖、睡不饱，睡眠治疗要趁早。2023睡出健康。